开口启动药师琉璃光如来本愿功德金扣中，背后的万心万念即十方法界众生开悟成就正片无上正等正觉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能够遇到善知识，会善知识，即善知识于处，将真理正法传遍整个虚空，将传极光的国度降临在人间，就如同行驶在天上一样，并转换自身的神经血液细胞染色体 DNA、RNA、基因原子、原子核、质子、电子、中子、微中子、微子、量子、光子、超光子，乃至于星星之光等所有结构，转换成无量光、无量寿。感恩再感恩，无限的感恩。弟子是众愿之念，愿本身是一股在所不行，法身遍满虚空，承担于一切，只愿成就大众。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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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我们呼召所有的佛陀七众弟子，我们也献给白净长吉光，我们同声开口，献给阿弥陀佛宇宙的白净家人阿弥他吧。白净灵性家人回归，呼召白净家人来自虚空宇宙各地，一切为了地球妈妈释放唤醒灵魂共愿努力了几千年几万年几亿年，这一次的肉身白净家人共同共愿约定来到娑婆世界来地球，一切为了地球释放决心，就是为了降临白净长吉光新天新地当先地球妈妈而来到此，宇宙白净家人的汇集，每位白净家人光明圣洁纯净柔软谦的圆满美丽白净星球地球妈妈，因白净光体与刹那现即永恒，白净破除宇宙黑暗刹那光明，我们唤醒召集白净家人回归白净全行列，为了白净灵性约定两个星球的白净家人共同完成此事，开天辟地的非凡使命，世界和平大同归白净，白净家人正呼召你回归白净世，唤醒清楚明白白净祈愿未来佛如香照染，法界无虚诸佛海会悉阿惟，水处结沙云，尘影方应诸佛现前身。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净身业真言，唵修得利，修得利，修摩利，修摩利，萨婆诃。净口业真言，唵修利，修利，摩诃修利，修修利，萨婆诃。净意业真言，唵阿毗那达诃诃吽。安土地真言，那么善满多莫多那，唵度卢地为萨婆诃。普供养真言，唵耶耶那三婆哇哇日那吽。观音闻，七首三界真，为名十方佛。我今发宏愿，持持金刚经，上报四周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持一报身，同生琉璃果。亲近大慈父，殷勤闻正经，学习施智后，回本娑婆地。度众多国海，弘法利群生。奉请大将，奉请公平罗大将，奉请法者罗大将，奉请弥契罗大将，奉请安迪罗大将，奉请阿弥罗大将，奉请山迪罗大将，奉请因塔罗大将，奉请波罗耶大将，奉请摩诃罗大将，奉请真达罗大将，奉请昭度罗大将，奉请毗婆罗大将，奉药师会上佛菩萨，南无药师会上佛菩萨，南无药师会上佛菩萨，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开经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
但书是立法王子重复二起重复二起偏袋一千二起然后定不念时间我也别说如此上清楚法名号基本大愿众生功德令诸闻者又将相处为一地又修成但是诸无情二十世尊曼殊室利动之愿曼殊室如以大悲见解我修诸法名号本愿功德为八业障所成有情力安乐上化转世诸者有情力以及是说当为如是曼殊室利为人愿所闻的要我们光华六十琉璃光如来印证等证卷明心恒有三世世间卷天人是否是否完全是一笔佛世间六十琉璃光如来的心印证有情心就觉得等于大愿因我来世的阿弥都有三藐三菩提十三宝光印证是一三世大丈夫相八十全心仗义之身一切有情但因我来世的菩提是正如琉璃内外明彻净无瑕慧光明广大功德为身上安住愿望庄严故有情若明众生能感动随意所去做此事第三大愿因我来世的菩提是以无量无边智慧方便令诸有情皆得无尽所用成万一众生有所化第四大愿因我来世的菩提是若诸有情心想得一切众生皆以大圣而安立之第五大愿因我来世的菩提是若有无量福气佛中修行方法一切皆令得不求皆具善具境界是无我明明方得清净不堕而去第六大愿因我来世的菩提是若诸有情趣现象令诸根不具得完具满满无我明身一切皆得本真前慧就跟完具入境之故第七大愿我来世的菩提是若诸有情重病一切无求无贵无衣无养无亲无家贫穷多苦我成名号一尽身心安乐家属积聚悉皆方准乃至正得无上菩提第八大愿愿我来世的菩提是若有情为名百病之所病恼愿我名以一切皆得转名成乃至丈夫相乃至正得无上菩提第九大愿愿我来世的菩提是令诸有情触摩具摩具脱一切转得种种破戒抽离皆当以摄具与正见建立人生诸菩提汉书正无上第十大愿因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王华所将书准备大地我当行六经月无量在那里行别起必其生死受苦皆得解脱一切有苦第十一大愿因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即可所那为求是故造诸恶业得无我名者我当先以三妙饮食勤和取胜方为法为毕竟安乐第十二大愿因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并不依我无满满专念力量若无我名专念受持如其所好即得种种三妙依福欲得一切众法门一个众的决心所念建立了曼殊室利是为世间六十万里光如来印证的卷群菩萨当时说法十二大愿故知曼殊室利比世尊二十六里光如来行菩萨上时所发大愿即彼佛土功德庄严般若说不能尽本彼佛一向清净无忧女人亦无二趣几乎因身琉璃为地金刚世界全全完全全全世间功德庄严等无差别于其国中有二菩萨摩诃萨一名日光遍照二名月光遍照是彼无量无数菩萨众生上所赐福佛殊既然此彼世尊要是琉璃光如来正法宝藏是故曼殊室利诸有心机善男子善女人等亦当愿生彼佛世界而时世尊护告曼殊室利童子言曼殊室利有诸众生不是善恶为恶贫困不知不识即是我报于是无智至于此等多聚财宝其家守护见其然等心受获益而行施食，如各善恶善善进行，故有无量其他有情。具具至诚与其至身上不实用，何况能与父母生起同辈者，实乃实际者。与诸有情群从此命中处，恶卷或旁生去，修习人情得暂稳，要是琉璃光如来名号。今以念时从彼处末凡圣人中的顺命念而已。一切所有其物贪喜，见次善人以头目手足血肉身客施来求得况于财物，复次曼殊室利若具有情虽与如来受诸邪术而破失乐有，虽不破失乐而破鬼者，又以自鬼者虽得不坏然何正觉，有虽不回正见而弃多为以我所说其今生亦不能
有谁多为而正上慢，由正上慢无力行故，知是非他不犯正法位。若大行根子诸有情因与利益宽生鬼气流转求闻此道始终离空无人破灭舍恶行修行善法不堕恶趣舍有不能舍诸恶行修行善法堕恶趣舍利比如来本愿为利令行现前转闻名号中临命中华圣人具有正见劝善善能力道令人舍家具与非家如来法中受其学处无有诽谤正见多闻神权神权利益上慢不放正法不为魔犯皆是修行诸菩萨恨素德圆满无知犯殊失利若诸有情皆当嫉妒自赞毁他当堕三恶趣中无奈千岁受诸疾苦受尽于苦厄因此来世人间作奴仆被鞭打饥渴逼恼六常负重随路而行获得为人身居下贱做人奴婢受他其实很不自在受其舍怎闻先生要是有理况如来名号有此善意今如意念是心思归意义薄神力众苦解脱诸各兄弟智慧多闻恒求圣法常欲善有能断门尊破无明罪解烦恼和解脱一切生死门弟子忧愁苦恼或自犯殊失利若诸有情好喜怪理更相斗争恼乱请他以善与义要叫做增长种种恶业增长成为不饶于是福善魔害高诸善名受众等事下诸众生取其邪德即是要超罗刹婆的十愿成名作其形象以恶众说恶主则是因为古道众子是鬼令等比密集坏及生事诸有情若得闻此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比诸恶事悉不能害一切辗转皆取此心利益因为无损恼及血汗各个欢愉欲食所受性与虚诸不曾相近所家务或是家境于尽心善男子善女人等有人受持八分斋戒或积一年或负三月受持水数以此三根愿生西方极乐世界无量寿佛所听闻正法而未定者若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临命终时有化大菩萨其名曰文殊师利菩萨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无尽意菩萨宝昙花菩萨药王菩萨药上菩萨弥勒菩萨十八大菩萨乘客本来是其大路子于彼界中菩萨法化化自然化身或有因此生于天上虽生天上而有生意义为穷尽不复更生诸于恶趣天上受尽还生人间或为罗网统摄四座威德自善安利无量百千有情于是善道或生下定义婆罗门居士大家多柔禅意昌古因一形象端正具足具足聪明智慧为权威本独大力是诸事与人的佛学真要是有离光如来名号自心受持以后不复更受女生复次幻术师利比要是有离光如来的菩提时有本愿力中属有情欲重病苦而受干消黄热比例或非也没苦毒苦的重厚不短命或是恨死于历史的病苦上述所愿愿满是体是正入三摩地名求愿愿一切众生苦恼记入定于肉体中有诸般光明光中也说到出离离愿那么婆解发地皮沙舍俱卢毕略利波罗舍耶得他其多耶阿耨诃帝舍摩耶神不多耶达智他阿毗沙师毗沙师毗沙舍什么揭谛沙阿是观中说此咒一个一切众生病苦皆除受安乐的阿耨诃帝利若见男子女人有病苦者应当一心为彼病人传心经转述或食或药或无从者咒180遍于彼此时所有病苦皆消灭若有所求是信念诵戒得如是无病延年命中之后生彼世界得不退转乃至菩提时故慢食是利任何男子女人离彼药食琉璃光如来之心灵众同千供养者昌舍此咒不令废妄复次难复食是利若尽心男人之分药食琉璃光如来应证得正觉受愿名号闻已生持身高尺木早受清净以诸香花烧香涂香座中积业供养形象于此经典若自书若造人书一心受持闻其行于彼法师依旧供养一切所有之善之具心净以具故力法少如是遍蒙诸佛空念所求愿满乃至菩提本是万殊师利童子般若于世尊我当是于上好转世于种种方便令诸净心善男子善女人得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乃至世尊即以佛名觉悟其有是尊重于此经受持读诵或为他演说开示若自书若造人书恭敬尊重于种种花香涂香墨香烧香花满应罗王冠积月而为供养于世尊众人等持诵经书敷设高座而用万数而十四大天王以及眷属具有量百千万天众皆依所供养所布施尊重此心法流行之处若有受持彼具尊重药师琉璃光如来本愿功德及我名号当知是处佛复恨是亦复佛为诸恶鬼神都体积心善男子善女人
得着安乐如是善行安乐佛告曼殊师利如是如是如你所说曼殊师利若有尽心善人之善人人与共有彼时者要是有礼光如来者应先照例彼佛喜相今日清净受持八方斋戒，时时积极在欲善解除一心及一生无垢诸心无怒坏心于一切有情其利益安乐慈悲喜舍平等之心五月歌三又让佛三福音念彼如来可念功德及受持经思维及意也说开示随所要求一切皆随求常受得常受求富饶得富饶求官位得官位得男女得男女若有人不得恶梦见诸恶相或幻鸟来及或于住处百块出现此人若以重要之具恭敬供养彼世尊要是有礼光如来者恶梦恶相诸不吉祥皆悉隐没不能为患或有水火刀等故然彼诸毒蛇恶蝎无功有缘文盲等故若能至心意念彼佛恭敬供养一切护卫皆得解脱若他国亲老道随等那意念恭敬由彼来者亦皆解脱复次曼殊师利若有尽心善男子善女人乃至尽心修持于天有当一心归念佛三受持境界若五戒十戒菩萨十百戒彼诸你五十戒彼诸你五百戒于所受中会有违犯不堕恶趣若能专念彼佛名号恭敬供养者必定不受三恶趣若有女人便要善舍受于其苦若能至心生命彼心恭敬供养彼如来者众苦皆除所生之子正分具足其色等正见者欢喜力甘聪明安逸少病富有非人多及经济而且世尊告阿难也如何称言彼世尊要是有离光如来所有功德只是诸佛甚深行处难可及到如为信佛阿难还言道的世尊我于如来所说其今不生以复生一者何如一切如来圣语一言无不清净是真实日月人可令人若妙高山王可是举断诸佛所言无有异也世尊有诸众生性根不倦闻说诸佛甚深行处有离光如来一口名号变化而所功德胜利由此不心怀恨悔谤彼常念是大力乐作诸恶趣有转无穷佛告阿难是诸有情众闻世间要是有离光如来名号甚至受持不生有混入大趣者无有是求阿难只是诸佛甚深所行难可信解如今能受到世间是如来威力阿难一切声闻独觉及未登地诸菩萨等世间如是信解维持一生阿难虽难得与三宝中今天尊长亦难可得闻世尊要是有离光如来名号复难于世阿难彼要是有离光如来无量菩萨恨无量圣贤方便无量广大愿我若一劫若一劫有有广说的此劫速尽彼佛恨愿圣贤方便无有尽也而是众生有意不善摩诃萨名愿借佛起从坐起平坛右肩右膝着地去共合掌而拜佛言但得世尊相状可是有诸众生为种种恨之所困大地人所不能以时我如三教戒诸方安时善现前父母亲属朋友之事替其围绕然彼自身或在本初见阎魔时引其神是至于阎魔好王之前乃诸有情有余眷属随其所恶若罪若火现去世书禁止设于欲模仿王而使彼王推问其人去探索证结起罪福恶推断之以便的亲属之事众人未必归于世尊是诸众生转如此既然既然之真选五色虚拟成三会有世数彼世的宛如在梦中云鸟之间或今七日或二十一日或三十五日或四十九日彼世凡时如同梦觉皆是意之善不善业所得果报由此渐渐业果报故乃至命那亦不造各诸恶邪之师父皆是善男子善女人尊经受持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随意所能恭敬供养而十二万位诸多菩萨因善男子因何因恭敬供养彼世尊要是琉璃光如来须弥凡得与如菩萨诸多菩萨言大德若有病人欲脱病苦当为其人七日七夜受持八分斋戒因以时及于自具舍利所开供养彼诸僧众列六十礼拜行道供养彼世尊要是琉璃光如来读诵此经四十九遍然四十九灯照彼如来形象七七一一向前各自七灯一一灯亮大如车轮乃至四十九日光明不绝照五色彩放光四十九折手一方杂类众生至四十九等为过度无论之难不为诸恶恶鬼所知或是阿难多刹帝利灌顶王等灾难起时所谓人众及遇难他国亲避难自戒攀缘安居众乖乖难日月佛
时那非时风雨，那过时不雨，那比沙地利冠顶王的是一种一切有情绪慈悲心摄诸西佛以前所说供养之心，供养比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有比善根及比如来本愿力，放出生命身份色相，诸共名将病的除疫重难解脱。正说种种九九即可守患不得已时而变恨死，是为如来令说恨死，由此就等其也富有无量诸恨难求。我们人类就是在这个三界里面给捆绑着啊，这就像一个大牢狱一样哈。从梵王经要打开，透过现在我们来读诵药师经。世尊，你就要说大将有善者，善者大将常有乐等。
真诚，今对佛前求切戒，要是佛，要是佛，孝在言顺，要是佛，随心满愿，要是佛，戒愿戒，戒愿戒，戒了多少年何年？今对佛前求切戒，要是佛，要是佛，孝在言顺，要是佛，随心满愿，要是佛，戒戒戒戒戒戒戒，戒了多少年何年？起心抵力发虔诚，今对佛前求切戒，要是佛，要是佛，孝在言顺，要是佛，随心满愿，要是佛。回向记，佛光普照本愿众生真，对，真心退愿，也要保长生生病性和平，福寿有康宁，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不愿罪障悉消除，时时常行菩萨道。三皈依，智皈依佛，当愿众生理解大道，发无上心；智皈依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智皈依身，当愿众生脱离大众一切无碍，何难胜众。悉我灭罪真源，离波离波地，求求和地，求离地，离那地，离离离地，普贤切地，真力切地，萨婆诃。普贤真言，南无阿弥陀佛，多罗耶耶揭那揭那，毗卢毗卢，摩那摩那，呼那吽呵呵，悉檀那吽婆诃，摩那萨婆诃。普贤圆满真言，吽呼噜呼噜，舍利母悉娑哈。大放光，今天客人的弟子分为分送给大家：我本健康，我本喜乐，我本圆满，我回到自身本性是一切圆满，回归本位，感恩再感恩，无限的感恩。无限感恩的能量，阿弥陀佛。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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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好，我们今天的药师经圆满。